惨目屎倒飞来，前途茫茫茫的心爱，心情茫茫茫看大海，感慨感慨命运的安排。总是予人千万般无奈，雨水着啥物拢不知，前途茫茫茫的心爱，心情茫茫茫看大海，感慨感慨命运的安排。总是予人千万般无奈，雨水着啥物拢不知。我唯一会当尽的心不本分，就是莫误记。啊，不过你爱我对伊好，对伊付出，是永远无可能的。还阁有，假使伊以后若阁对付阮妈，就算讲伊是我的大家，我嘛会想办法，袂阁转去弄仔来。你知影我的个性，讲会到，做会到。韵如，我是想要甲你讲哦，阮妈会知影伊毋对啊，伊伫反省。假使讲你到即摆你暂时还是无多原谅伊，我会当理解。啊，不过你若是坚持要对付伊，我真正是无法度接受。我是讲迄句话，我希望时到，你当尽量来接受伊的心意。我无想要阁听到你替你妈讲话，要若无，我会感觉出忝。好啦，我嘛无想要甲你冤家啊。对啦，我有替你预约孕妇按摩的服务，我看时间嘛差不多啊，嘛应该要来啊。你先去泡澡好啊。嘛好啦。我知影我对你妈的心情，互你真无欢喜。我拄则一直想要甲你讲，伊即嘛毋但是我的妈妈，伊嘛是你的妈妈。我知啦，啊，毋过每一个人拢有家己的脾气，我嘛共款。我无想要安尼吞吞啊，我即摆有心，假使若是生气，会去影响到囡仔。有些人情绪无稳定，这我当然知影。玉如，这摆先我沉淀一下。我当然知影讲这是你甲阮妈的代志，啊，不过伊总是我的妈妈，你是我的家后，大家要做一家人，这个问题早晚总是要解决的，敢毋是？迄嘛爱看恁妈妈要改掉伊的歹习惯。喂，妈。哦好，我念水过吼。恁妈会讲安怎？阮妈讲伊人身体无啥爽快，我先来甲看一下好啊。玉如，不管安怎，伊总是我的妈妈，
我无可能无管你。我先来关心一下，我随转来。嗯。蔡如应该开始伫爱困啦，泡泡浴的水慢慢伫咧流，咱就伫遮慢慢啉，好好享受这个得来不易的胜利时刻。真正是我业力美好心，会当制作这么啊完美不在场证明。我即马敢若想着蔡韵，因是嘛，只会当万谈家己困去，我就感觉通体舒畅。所以，我都要开始培养痛失爱妻的悲伤情绪了。这欢欢喜喜接受蔡玉茹留落来的一切。对啦，迄有抹安眠药的杯啊，你敢有处理好势啊？你放心，我拢处理好啊。雄雄就想要看到你的，有用无？妈，你当传简讯给我，可能是要甲我讲养生健康园区的代志。那你紧去啊！若是会当甲伊对咱这边，那你对你以后世界集团董事长的位，就当坐搁较济啊。我。马先来。嗯。我知影，即马是毋知蒋宏杰什么时阵搁要对蔡韵如出手。你若是有时间，你就去关心一下恁表姐。啊，若蒋宏杰这边，我会替你探听。嗯，好，拜拜。你敢知你安尼看查某囡仔就无礼貌？因为你真袂人啊。你啉酒啊？是啊，不过我无酒醉。我才毋管你是毋是有啉酒醉，即马拢还袂暗时，你是搁想啉酒啊？我跟我妈妈啦。刚讲连我妈妈，你也要食醋？你有介意我食醋？啊，毋过我这个人就是爱食醋，我毋才叫你来陪我，我就是挑故意无互你陪恁太太。你成功啊？真无咧，我失败啊！因为竟然爱我找你，你才知影爱来，我就无面子呢。罚你一杯。好。
这杯酒精浓度真悬，不过真好啉。就是因为小区有人捌调酒我啉，毋才会愈想愈唔甘愿。你若是要陪我啉酒开讲，你就坐落来。若是讲你今仔啉酒醉转去，对恁某歹交代，你即摆就当走。我敢若需要对你交代，哪吒，你会惊无？惊啥？惊我醉甲无倒离开你家。逐摆拢去互蔡韵如去甲你赶走，甲你赶走以后，我又搁想你，所以就忍袂住传简讯互你。我毋惊你醉，我是惊你伤过绅士。为着要你保持清醒，咱来算真心话大冒险，哪啉哪算好不好？好，等一个瓶口若向上，就爱服从。奇怪，咱无人来应门，少客问几台，韵如姐应该是要惊出饭店才对啊。就算困去啊，我遮尔吵，嘛应该醒过来才对。昨昏伫咧趴里，江红姐暗中想要对韵如姐不利，刚刚。小可，你这人伫倒？你赶紧想办法找人来开韵如姐房间的门。你要真心话还是大冒险？真心话。你拄则敢真正和你妈咧啉酒？我真正是甲我妈妈，可可，你哪遮尔唔相信我啊？家己的翁拢无一定会当相信啦，何况是别人的翁，我才无咧讲。你是毋是对我足失望的？你的问题问了足真心的，啊，毋过若要问我，爱符合资格啊。真心话，那还是大冒险。大冒险。你真正是唔惊我哦？我知影你要问我啥物，啊，毋过我无想要回答。咱两个遮尔难得，才会当做伙，我无想要拍即摆的气氛。好，你就坐过来我遮。是的，我知影我有你失望，歹势。我不爱你甲我回信的，我想要知影的是，你要安怎解决你婚姻的代志？家己敢有想过？当然啦，我已经。袂用个破坏咱的规矩，要回答就要有资格。韵如姐，韵如姐，给你来！
真心话还是大冒险？大冒险。好，了我做啥物？问你想要问的问题。你跳过牛啊？我是只有对你才会这样温柔，别人是无的。你这么无简单，才和蔡韵如完成结婚登记，伊无可能安尼就帮你刷。你到底要哪离开？我有我的办法啦，你都无需要知影。伊的股份你已经摕到手啊？走袂去的啦。这尔有把握？一切拢伫咧我的掌握当中，伊根本是抓我都抓袂掉。我唯一掌握袂掉的人，只有你。你安尼个无了解我的意思？可可，我是真正就爱你，所以，我是不是会当留伫遮？这个问题，我唔知要安怎回答你，因为我感觉足为难。你是一个这么有魅力的查甫人，我到底应该接受你的热情，还是让你保持绅士一点点落去？那你请你甲我讲，你到底有爱我无？你问我这种问题是要了我生气？我就当做你酒量歹，你讲醉话，莫甲你计较。我绝对无可能让你等遮尔久啊！我虽然有啉酒，不过我毋是咧讲醉话，我保证。你敢会记得有你牵我一下手指？我会记。经理，敬咱的未来。若毋是小可，我已经摕着万用房卡拍开你房间的门哦。你真正就已经好啊啦，你莫阁念啊！我拄则啉遐尼济洗澡水，都毋知会去影响到囡仔。你敢若顾着囡仔，你敢知影？你差一点仔就……好啦，我莫阁念啊啦。是讲，我毋是听人讲有新的人想我是卖泡澡。自我有生到即仔，若毋是头一遍泡澡，真正就莫发生啥物代志。啊，有新的人会当泡澡，还是袂当泡澡，有真侪讲法啦。为你哦，你后摆做产检的时阵，先问看卖医生，安尼对你甲宝宝较安全啊。手机甲我摕来。你要靠啥？当然嘛是红姐。玉竹，玉竹，喂，玉茹。红姐。你来去遐尼久啦？你敢知我拄则差一仔拢无都看到你啊！玉茹啊，哪安尼啦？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啊？
等我拄着你泡澡，向困去啊，好甲再宝娜来找我，要若无我就又搁是李宝娜。玉如，是的啦，拢是我唔好，啊，就是因为我爸身体无爽快，我唔知先带去病院看病。然后我又接到按摩师打电话来讲，拢无人开门，我唔才开始烦恼。啊，等要打电话给你，你就随打电话来啊。咱拢已经结婚啊咧，你应该是陪我，唔是陪恁妈。我拄才去惊到啊，不管是身体还是心理，拢真无爽快。你倒来陪我啦！我的珍珠酱茶互我啉，我拄才浸伫水底，浸遐尼久着，若是去寒着，对囡仔无好诶。好啦好啦，我知，我马上赶转去啊。竟然讲互伊躲过一劫，无紧。就算讲互伊躲过初一，伊嘛过袂了15。杜蔡燕如加我几工啊，早晚伊嘛是要付出代价。你是安怎啦？我去食洗手间出来，你就油头甲面。你敢真正有遮尔爱我？一秒钟拢唔甘离开我？若是真正会当的，我当然希望一秒钟拢莫离开你啊。只是为什么公司有遮重要的代志，我一定要亲身去处理啊。既然是公司的代志，就唔通耽误。好啊，我若是等我公司代志处理了，等你处理了再去讲，时到再看我的心情。好。这江宏杰一定有问题，恐惊蔡韵如真正有危险。